为什么我匹配的队友是这样的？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哈喽哈喽，有麦吗？有。哦吼，小姐姐啊 ，OK OK， 今天就让我海岛第一小霸王带你吃鸡了。切，我才不用呢，我可是海岛第一雷神，强着呢。行行行，那就靠小姐姐带飞喽。必须的。哦。雷神姐姐，你有烟雾弹吗？帮我封一个，我去补充一下物资。啊，有啊。哎呦！我操！不是，啥意思啊？不好意思，扔错了。我。别笑。二九零有一个，二九零有一个，我抓住他了。雷神，扔雷！好嘞，看我的。大妹子，你故意的吧？看我不爽，你直说吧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失误了。哎呀，和尚，你是第一雷神，你专炸队友呗。哎呦，哦，这小子还真准呀、啊，二级甲都被他打爆了。小哥哥，你让开，我来炸死他。哎哎，姐姐、啊、姐姐，你把雷收起来，哦、我自己来就行。炸！那个。雷怎么收啊？把你的雷全部给我，这局你不准玩雷了。好吧。我去，你是真雷神呀、啊！你确定啊？你包里的雷全给我了吧？嗯，全给你了，一个没留。哦，那就行，我去开车了，你等我一下。哎，小哥哥，嗯，我又捡到一个，我来给你点啊。啊。不好意思，扔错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失误了。哎呀，那个雷怎么收啊？告辞！哎呦我的妈！离这么远应该安全了吧。哈喽，你别笑、啊、哎，小哥哥你在干嘛呀？这你也能跟过来？可是雪不仅霜呀，看不见的小白兔。搞笑，我是认真的，我是大师兄，点个关注吧。